纽约市长亚当斯周二宣布，一项名为“前进之路”的蓝图，包括寻建一个寻求庇护者的行动办公室，并开设一个全天候24小时开放的寻求庇护者抵达中心。前进之路蓝图包括为寻求庇护者提供就业培训，与礼拜堂合作为他们提供住宿和联系服务的计划，以及与纽约州立大学沙利文分校合作提供就业培训和住房。此外，24小时开放的寻求庇护者抵达中心将复制去年夏天在港务局巴士总站及现在在人道主义应急响应和救济中心地点提供的服务。移民将能够获得包括法律援助在内的一系列服务的帮助。亚当斯称，纽约市在过去的1年内面临着前所未有的人道主义危机，而随着市府继续做出回应，他自豪地宣布，前进之路是市府解决寻求庇护者危机及概述未来工作的蓝图。与此同时，市府将继续呼吁州和联邦政府提供额外的财务和运营支持。在周一举行的市议会听证会上，亚当斯表示，在没有联邦政府提供更多帮助的情况下，城市服务已经受向寻求庇护者提供援助的金额影响。预测显示，纽约市于本个财政年度最终可能在移民危机上花费约14亿元。曼哈顿区长莱文与纽约市议员鲍尔斯周一宣布一项提议，旨在减少曼哈顿区内建筑物外的棚架。莱文和代表曼哈顿区的市议员鲍尔斯表示，在建筑物进行立面工程时，棚架的作用是保护行人，但有时这些棚架可能会架设太久。莱文指，据估计，仅曼哈顿就有4000多个脚手架，平均架设时间8个月。但当中由于200个架设超过了5年，对社区来说是一个破坏。而最重要的是，必须更快速地完成修补外墙的工作。根据提议，如果业主无力承担维修费用，他们将获得财政支持以完成工作。同时，市府还将减少许可程序造成的延误。此外，他们建议对未能及时完成工程的建筑物进行更严厉的处罚，并改变棚架检查程序。两人表示，他们希望政策变化将激励业主对建筑物外墙进行使用期更持久的大修，而不是频繁的修复。市长亚当斯政府表示，当局已取得进展。根据市政厅数据，行人道上的棚架数量与3年前的11300个相比，已减少21%，现在的总数为约9000个。曼哈顿下城的一座建筑物周二下午部分倒塌，造成4名工人受伤，其中1人重伤。根据市消防局称，事发于周二下午1点左右，地点位于曼哈顿苏豪区拉菲特街126号一座3层高的商业大楼。官员说，该座建筑物无人居住，事发时工人们正在其后墙进行拆除工作。纽约市建筑局官员也赶到现场进行调查。代理市建筑专员维伦奇克表示，该工地项目已完全得到批准，但建筑部门在2月份曾向该地点发布5项与安全相关的违规行为，其中1项与工作现场超载有关。所有违规问题已经解决，但当局正研究是否有类似的错误而导致事故发生。维伦奇克说，倒塌发生在堆满碎屑的工作区域，导致地板横梁倒塌，事故造成4名工人受伤。市消防部门负责人霍金斯表示，当墙壁和棚架倒塌时，其中1名工人被碎片困住，情况严重，另有3人轻伤，其中2人吊在碎片上面，均没有生命危险。伤者被送往表维医院接受治疗。消防员随后在现场进行处理，并使用手动工具清除碎片。联邦调查局 FBI 宣布悬赏25万元，以获取有关2008年时报广场爆炸案中嫌疑人的信息。FBI 称，2008年发生在曼哈顿时报广场的美军武装部队招募站爆炸案，可能与市内另外2宗悬而未决的爆炸案有关。
包括2005年英国领事馆和2007年墨西哥领事馆爆炸案。FBI 负责人助理局长德里斯科尔表示，爆炸发生至今已经15年，但纽约联合恐怖主义特别工作组仍坚定不移地调查，并呼吁对安检有任何讯息的人士与他们联系。事发于2008年3月6日上午，一名嫌疑人在曼哈顿中城37街向西骑着一辆蓝色的 Ross 自行车，于第6大道右转北上，并在47街左转，然后再左转南下进入第7大道。嫌疑人随后在西43街和第7大道的招募站附近下车，并放置爆炸装置，点燃之后骑自行车逃离现场。当局称，虽然嫌疑人似乎是独自工作，但当时附近可能有一个多达5人组成的监视小组。嫌疑人最后一次露面时身穿灰色运动衫和颜色不明的裤子。有任何讯息的人士可致电212-384-1000，联系联邦调查局的纽约市办公室。